Hi, my name is Guy Wang. 今天要来快速开箱，跟大家分享这一款 Samsung 的 A55 万元左右的智慧型手机。那我们就直接来快速开箱吧。哇塞，这是什么设计啊？它的说明书是在盖子里面的。哇，第一次看过这样的盒子，就是配件在它的盖子上面，就这里有一个空盒子，那下面就单纯应该就是只有手机的部分吧。我们来看一看。对，没错。OK， 所以盒子里面就有一个快速入门指南，有一条 Type-C 到 Type-C 的充电传输线，还有一个 SIM 卡卡针，然后这就是我们 Samsung A55 的手机啦。哇塞，所以这样看盒子是没有附任何的充电器，那我看它有支援到24-25瓦的快充，不算快啦，但是也算是一个快充，充电大概一个小时就可以充满。所以 A55 就是它的便宜系列最贵的那一支啦，那它整个是金属机身欸，就外面都是金属框，正反两面都是玻璃的设计，看起来是拿起来是质感还不错。然后它的音量键跟我们的电源键是有一个凸起来的，微微凸起来一个小小设计，所以平常手机拿在手上，这里拇指靠着这边就有一个凸起的小区间，可以让你支撑你的手指头。好，这样拿起来第一个感受就是这一支手机算是蛮有分量的，213克就真的是比较有分量。那你如果又加了保护壳，又加了什么东西，哇塞，它就变成有点负担的一个重量，就你拿久手是会酸的。这个 SIM 卡卡槽的部分就是有一个小缺点，就是它是双卡双待，但是如果你同时使用两张 SIM 卡的时候，你就不能扩充一个记忆卡在上面。好，现在是一个全新的状态啦，那它其实没有预载太多奇怪的东西，就除了 Netflix、 Spotify 是它预载的， Facebook 也是啦，还有像是 YouTube Music 这些可能有人不太会用的东西。那还有就是 Samsung 的特色，就是跟 Google 对打的，就是我们 Google 有一整套的 Google 的东西，那 Samsung 又有它自己的一整套的东西。好，那我们就直接来我们设定里面看看我们有什么特别的功能来跟大家一个一个做分享，像是我们的 NFC 还有 Samsung Pay， 这支手机有支援 Samsung Pay 的部分。啊，我看到有一个功能叫做自动切换 Buds， 那它就是你 Samsung 的耳机的话，那你可以自动切换，假设你有一个平板，然后你在看影片，手机忽然响了，你的耳机也可以同时去接听你手机的电话，而自动切换通话与简讯。可能你在平板上面你要接电话，但是我现在在用平板，我可以用平板来接电话，应该是这样的概念啦。跨装置接续应用程式，它现在只有支援几款三星网际网络，如果你要用三星自己的浏览器才可以使用，应该是没什么人在用啦。还有三星的 Notes， 就是三星的笔记功能，你可能忽然想要这里打一打，要到平板上面用手写 Samsung Note 的话，哦，那这个功能就可以使用，但只有这两个软体可以使用啊，应该是有点局限。Samsung 也有直接跟 Windows 合作啊，所以你在 Windows 电脑的时候，可能有人打电话啊，或是有简讯传过来啊，或者是你新拍的照片想要同步到电脑，这些都可以直接在 Windows 那边做同步。还有一个功能叫做多功能操控，那这个就可以及时的，就是把我们的档案传到我们的 Samsung 平板，或是我们的 Samsung笔电上面，但是你就是要在一个 Samsung 的账号之下，我们刚刚讲这些要同步的都要在 Samsung 同一个 Samsung 的账号之下才可以使用，这就是一个小小的 Samsung 圈圈的功能。我看到一个酷炫功能叫做隔离应用程式音效，这个东西就是像是你在播放蓝牙音响的时候，那你常常就会有什么哦，有人电话来了，所以他要接电话，然后他就直接在我们的蓝牙音响，就大家都听到他在讲电话的这种状况。那这个功能看起来就是你可以直接设定说，我只要音乐程式在蓝牙音箱播放，就不会有什么啊，忽然简讯啊，或者是有 LINE 的通知啊，然后电话铃声啊，就直接在蓝牙音响播放出来。这支手机的震动马达我自己是蛮喜欢的，就是它可以很强劲、低沉、短促的震动马达，而不会让拖泥带水，所以你在连续打字的时候不会整个手机开始疯狂震动。那这支手机使用的是 Samsung AMOLED 的萤幕啦，所以我们可以调的爆炸量，然后对比度还是维持非常强，像是你看这个白色框框，因为我们旁边黑色的部分对比度就非常强烈。那我们还有其他的，像是我们的 120Hz 的更新画面频率，我们也可以来调整我们的颜色风格，像是它原厂预设是鲜艳，那我自己是比较喜欢自然啊，就看起来比较温和的颜色效果。那这支手机有三种不同的电池保养选项可以让你选择，就是看你的使用需求啊，如果你真的需要长期一整天使用，那你可能就把这个电池保养关掉，它就可以直接帮你充到 100% 的电，所以它有三种选项可以选择啊。我自己会比较建议像是最佳化，它就会依照你个人使用习惯来
改变你的充电方式。充电设定的部分，我们也可以把我们的闪电快充把它关掉。像是我们充电的时候，如果你就只是你想要过夜充电，慢慢充，不需要快速充，然后把我们手机用得很烫，然后电池发烫，这样子降低我们电池寿命，我们可以把闪电快充关掉，就可以让它慢慢充。来听听我们喇叭的声音效果。喇叭不是最好的，它的低音完全消失了，只剩中音跟高音。那如果就是正常的接收讯息，然后打电话，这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看影片那种说话声音的影片也会很清晰，但是如果有比较低沉、比较磅礴的，像是你要听音乐的话，这个可能就不是一个最好的选项。音效选项有 Dolby Atmos， 我们把它打开看看有没有比较好啦。感觉 Dolby Atmos 想要把低音增强，但是它的中音然后就整个混在一起，我觉得也没有好太多啦。指纹辨识速度看起来不是很快啦，就稍微慢了一点点，就是按的需要等一下下它才会跳出来，它不会就是像其他比较好的手机就是真的是碰一下真的马上起来，这感觉是等个半秒钟，但是整体的使用感受就会差还蛮多的。接着我们就要来测试一下我们相机的部分，那我们先使用我们原厂的官方相机 APP 来操作看看。我们主相机的拍摄可以最高拍摄5000万像素的照片，像是这样子，但是我们需要手动去开启，那正常拍摄都是拍摄1200万像素的照片。广角镜头的部分跟平移手机一样是没有自动对焦的，所以你如果要忽然拍摄一个近距离的东西，这是没有办法，那你只能使用第三颗比较烂的微距镜头来做拍摄。影片的部分，主镜头跟广角镜头都可以拍摄 4K 30格的影像，拍摄成这样，哇哦， 4K 30看起来细节多，细节满。还有我们的防守阵，广角镜头的部分我们也来拍拍看，哇塞，不得了。主镜头拍摄影片的时候是有光学防守阵的，广角镜头没有，但是我有一个疑问，就是为什么影片拍摄的时候裁切就很严重，这是主镜头拍摄，我们刚刚可以拍摄到相机跟荧幕同时入框，如果我们要拍摄影片要同时入框的话，我们要切换到广角镜头才有办法办到，这整个裁切非常严重。我们目前相片设定是自动 HDR 啊，所以就是看它到底合成的怎么样，所以拍摄当下的时候你看起来好像哇，整个都过普的，但是你拍完照片后它处理之后看起来就好很多很多，看起来就很 HDR 啦，但是你在拍摄当下你就看，哇塞，怎么天空整个大曝光大爆炸了，结果拍出来结果看起来还 OK。 影片拍摄的部分看起来高光还蛮 OK 的，那我们暗部的部分也还蛮 OK 的，我切换到广角镜头再来拍，哇塞，所以我们影片拍摄广角镜头的部分就比较没有办法做 HDR， 你看我们的高光整个就已经炸掉了，那阴影看起来是还 OK。 自拍影片也可以 4K30、但是我们也是一样裁切蛮严重的，只要拍摄影片我们整个裁切就是几乎是两倍。那我们内建相机 APP 的部分，我们有一个专业模式，但是专业模式也是没有办法拍摄 RAW 档的，我们可以调整 ISO， 我们的快门速度，我们的 EV值，我们的对焦，还有我们的这个是白平衡的部分啦，但是我没有办法拍摄 RAW 档。那我还有下载第三方的相机软体，叫做 Open Camera， 这是我最爱的相机软体。那我们看看它有没有办法解除一些限制呢？我们来看看相机的部分呢，我们还是一样只能拍摄压缩的照片格式 JPEG， 没有办法拍摄像是 RAW 档，所以就整个硬体它 Samsung 就把它限制起来。我们最低的 ISO 可以到 ISO 50，那我们最慢的快门速度是1/10秒，所以你在晚上啊，也要做慢快门拍摄，然后主镜头又有光学防守阵，是蛮 OK 的。我们自拍镜头的部分 ，ISO 最低是可以到40的，然后我们最慢的快门速度可以到1/10秒。我们自拍镜头也是没有自动对焦，所以我们最近对焦距离目前看起来差不多是在60公分左右，所以你需要把手伸得比较远才可以进行自拍。影片拍摄在第三方的软体 Samsung 也把所有的硬体全部都锁起来，所以我们任何的 ISO 跟快门都没有办法手动来做破解跟限制，像是我们要拍摄更高的影像尺寸啊，还有更高的流量位元，所以就是强迫使用我们的原厂官方的相机 APP。 正常拍摄的照片就真的是所见即所得，你真的是很难去做任何调整，因为我们拍摄一个 JPEG 的压缩档案，我们整个阴影多黑你没有办法再增强我们的阴影细节，那
高光如果真的太亮了，真的也没有办法去挽回，你真的是所见即所得。这一款游戏是目前我觉得影像品质测试非常好的一款游戏，这个叫做极品飞车集结，这是周杰伦代言的赛车游戏啦。那影像品质调到最高看起来是蛮糟糕，就是影像品质是有，但是我们的帧率哇塞一下高一下低，然后很不稳定，蛮糟糕的这个游戏体验，大概有时候可能每秒五格这样子，一个超卡的影像，降低两级的影像品质，哇塞还是卡欸，就是它会一下顺一下又不顺。好，我们现在又把影像品质调成标准看一看，标准哇塞连标准都不行欸，所以这个影像处理器，这个 CPU 的影像处理器性能低于标准，而且我才刚开始玩个几秒钟，这后面这个爆炸烫欸，这个是直接发烫，所以他真的是很努力的想要把我们影像生出来，但是我们整个他的就是效能不够啦。好，我们现在又再调更低了，现在是流畅等级，终于稍微好一点点了，我们至少可以稍微玩一下这个游戏的。哇，但是如果那个氮气出去，我们还是会不定期的会有稍微格数降低，就会稍微卡一下，你看又卡一下，然后地板的素材东西一下有一下又没有，哇塞这只手机真的是不太适合玩游戏耶，这个真的是玩起来蛮痛苦。我刚刚氮气出去，结果车子直接不见，是怎么回事？这个 CPU 就是Samsung 自家的，然后处理那个影像处理器也是自家的，这整个就是不是很合格的一个状态。最后我们做个结论，谁适合买这支 Samsung A55 的手机呢？第一个一定不是玩什么大型 3D 游戏的人，因为你只要玩了 3D 游戏真的会非常痛苦，格数一下高一下低，然后又卡顿，真的是玩起来体验非常糟糕。但是你不玩游戏的话，这只手机也就只是中规中矩，它也没有什么特别突出的功能，就是荧幕还 OK 够亮，然后 120Hz， 那我们整体的喇叭也就是中规中矩，效能也中规中矩，但整体使用起来像切换软体啊也都还 OK 啦，然后相机也中规中矩，最好的可能就是它的整体做工品质，有金属机身跟玻璃背盖。那你如果没有什么 Samsung Pay 啊，或者是什么 Samsung 账号绑定的一些东西，或者是 Samsung 的配件，什么耳机啊、平板之类的，没有这种 Samsung 系统互通的这种优势的话，那真的你有更多的优质品牌，然后可以使用更低的价钱购买到更好的效能。